新手养虎皮鹦鹉到底如何成为养鸟高手呢？正确的饲养方法可太关键了。虎皮鹦鹉外观好看又好养，这也是被新手饲主朋友首选的最大原因。那么如何正确饲养虎皮鹦鹉呢？一、记住鹦鹉喜欢吃的食物，比如小米、燕麦。另外可以偶尔给虎皮鹦鹉喂一些果蔬，比如油麦菜、西兰花、玉米、胡萝卜。第二，居住环境，虎皮鹦鹉的笼子可以选择尽量大一点的，买宽不买高，食盆、水盆常清理，要记得勤换水，保持饲养环境的干净整洁。第三，家里养了一对虎皮的，可以考虑5、6个月后配对产蛋，产蛋期间呀，可以补钙，比如木鱼骨或者水溶钙。繁殖期间呀，尽量少打扰。你学会了吗？关注我，教你更懂鹦鹉。